下载 iTalk BBTV App， 观看更多精彩视频。在拜登走马上任美国总统一周之际，先后联系了自己的欧洲盟友与日韩同盟，确立了他们之间的统一战线。稍后，拜登开始啃起了硬骨头。1月26号星期二，白宫两位高级官员透露，拜登上任以来首次与俄罗斯总统普京进行了通话。两人的通话唇枪舌战，火药味十足，不过最终还是达成了一些重要的协议。今天我们就来看一看，亦敌亦友的美俄关系将会在拜登的带领下走向何处。特朗普在任时期经常性的炫耀自己与普京的友好关系，有时还背离自己政府对俄罗斯的强硬姿态，所以被指责对普京过于恭敬。甚至于特朗普的前任奥巴马在任时期也曾被批评在俄罗斯吞并克里米亚、入侵乌克兰东部以及对叙利亚进行军事干预时未能对俄进行制衡。所以拜登这次吸取了两位老前辈的教训，首次与普京通话就采取了强硬的立场、鲜明的态度。根据白宫透露的消息，拜登总统在通话中明确表示，对于俄罗斯伤害我们或盟友的行动，美国将坚决采取行动，捍卫国家利益。白宫方面还表示，在通话中，两国总统还讨论了被归咎于俄罗斯的 SolarWinds 大规模网络袭击，有关俄罗斯对阿富汗境内的美国士兵进行悬赏的报道，以及俄罗斯反对派纳瓦尔尼中毒事件。克里姆林宫方面则没有提到白宫所说的任何争议点。值得一提的是，拜登曾将普京称为克格勃暴徒。俄罗斯官员说，他们的总统注意到俄罗斯和美国之间的关系正常化将符合两国的利益，考虑到两国对维护世界安全和稳定的特殊责任，这也符合整个国际社会的利益。克里姆林宫声明补充说，总的来说，俄美两国领导人之间的对话坦诚而有序，两位领导人似乎同意延长新开端协议。新开端是奥巴马时代的一项协议，该协议限制美俄核武库中弹头、导弹和发射器的数量。该协议将于下个月到期，俄罗斯议会下院国家杜马星期三迅速批准了条约的延期。这份2010年谈判达成的条约规定，美俄两国部署的核弹头均不得超过1550枚。此前延长核武器条约的谈判于去年秋天破裂，主要是因为特朗普政府坚持将中国纳入双边条约。除了讨论新开端协议之外，拜登和普京还讨论了两国最近退出开放天空条约的问题。开放天空条约旨在建立缔约国间的信任，允许缔约国按规定对彼此领土进行非武装方式的空中侦察。观察人士表示，希望条约能够重新生效。据报道，俄罗斯方面其实在拜登上任后的头几天就主动联系了他，这位美国新总统同意交谈。不过他在与幕僚做了准备，并且先有机会与三名美国的西方盟国领导人交谈后才与普京通话，也算是架子十足。拜登曾表示，他对普京的态度会比特朗普更强硬，而后者拒绝与克里姆林宫作对，并经常对俄罗斯是否真的干预了2016年大选表示怀疑。在这个问题上，拜登与特朗普截然不同。据报道，他告诉普京，自己知道俄罗斯曾试图干预2016年和2020年的大选。他还警告这位俄罗斯总统，美国已准备好抵御网络间谍活动以及任何其他攻击。尽管特朗普摆出和解的姿态，但克里姆林宫并没有从他的总统任期中获益。由于乌克兰、攻击意见人士等问题，特朗普制裁了大量俄罗斯人，拜登和他的外交政策团队将对人权以及普京对欧洲的图谋采取强有力的立场，但他们并不是在寻求正面冲突。相反，拜登方面希望尽可能地处理好双边关系，并在可能领域进行合作。这也就是为什么本着这一精神，两国总统确实同意在新的新开端军控条约下个月到期前完成该条约的续期。克里姆林宫的一份声明表示，美俄关系正常化符合两国的利益，并称拜登和普京之间的会谈是务实和坦率的。在这方面，美国政府先前也做出了相似的认同。拜登星期一对记者说，虽然与莫斯科有分歧，但是我发现我们双方可以在符合我们两国共同利益的新削减战略武器条约方面合作，同时向俄罗斯明确表示，我们对他们的行为非常关注。不管是纳瓦尔尼还是 SolarWinds 网络攻击，再或是有关悬赏在阿富汗的美国人人头的报道，
正如拜登所讲，他对待俄罗斯将采取强硬的态度。从首次通话来看，势头确实倒向了美国政府。但是，美俄之间已经明争暗斗了几十年，绝对不会是因为一任总统就会改变这种缠斗已久的局势。普京政府也更不是一个容易捏在手里的软柿子，所以美俄关系未来或许不会继续恶化，但绝非会轻易握手言和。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请关注、点赞并分享，下载 APP 解锁更多功能。我们下期再见哦！